好，我是古小雨。中秋节到了，我们为大家准备了美好中秋假期特辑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周五吟唱一曲中国好声音，这首歌太狠了，主动挑战了，我都紧张了。走过十万八千里，为新疆美食干个杯好不好。周六一起去嗨放，今天我们需要走进大自然。我在干嘛？去吧，跟牛亲近一下。一起寻觅好吃，合家团圆的时候吃的一种江湖菜。哇，这个香味也不闻到。月圆人团圆，最难忘的还是故乡的明月。全球华侨华人中秋快乐。周日花好月圆，听歌赏月。这谁出的题？我想问一下。完全没想法。别踩人生，一路追梦。我们每一位都是渺小而又伟大的追梦人。对了，还有每天19:30正在播出的电视剧，他们的名字。结婚证拴不住我们的名字。我是古小雨，在浙江卫视，与我一起共度美好中秋吧。